小姐妹们早八的一天又开始了。对的，刚才为什么不放火直接烧？吃爆面包。我看看你们腻吗？从家里拿的酱夹面包试一下，还可以，下次试试花生酱。这个芋泥真的好吃。戴帽子就是因为头发快油的不行了。今天还是挎这个包包，把上课用的马克笔塞里面。钢琴谱不能忘，好多军训的同学今天来得早，终于坐上电梯了。下课接杯水上美术课。2选1，我选简单一点的。要交手机了，没有技术含量，我画画也不怎么样。来食堂吃饭了，人还是依旧的多。大本的青菜，再要一个鸡腿。这个阿姨不太给力啊，跟麻辣拌对比，真的是很寡淡。可使我了，尝一个麻辣拌里的面筋。麻辣拌真好吃，瞬间感觉咱的米饭不香了。我相信我姐也能做出来这个味道，酸甜口的很不错。好久没吃食堂的鸡腿了，感觉味道有点不一样了。回宿舍蹲在这里吃爆米花江米棍。上课前丢下垃圾。下课了，路过篮球场还在军训。坐车出校，我爸妈来给我姐送行李了，我去帮忙收拾东西。到小区了，任何地点任何时间都忘不了录视频。行李运上来了，我觉得2个人住刚刚好。先把柜子擦一下，还有玻璃门。收拾的差不多了，饿了吃点我妈拿的老瓜头。我妈拿了半袋子哈，看一下成果吧。先看卧室，客厅还没完全收拾好，凑个时长嘿嘿。回学校了，明天见姐妹们。